相公，相公，相公，我有一个非常高深的问题想请教你一下。夫云妇德，不必才名绝艺也；妇言不必变口立辞也；妇容不必颜色美丽也；妇工不必工巧过人也。什么意思啊，相公？ 你今天怎么突然对女戒感激兴趣了？哦，这两日闲来无事，突然发现这个女戒啊高深得很，对我也很有帮助。不过这遇到了一些不明白的问题，还得请教相公你吧。你身边不是有文武全才的军师吗？你可以让他给你解读一下啊。你们两个同甘共苦，前阵子他还帮你写和离书，我看接下来你们就要举案齐眉，洞房花烛了吧？ 相公，你才是我相公。那遇到问题，我不得第一时间找你啊，是不是？帮帮我吧。说吧，哪一句不明白？就这句。这句话说的是，女子要有四行：妇德、妇容、妇言、妇功。这妇德。 不一定要聪明绝顶，妇言不一定要伶牙俐齿，妇容是女人打扮，不要太过于花枝招展。妇功不一定要技艺精湛过人。相公，你有没有觉得这几句话完全就是为我写的呀？你看，我不聪明，也不会讲话，其次呢，我这外表也不光鲜亮丽，这刺绣啊什么的我就更不会了。这几句话写的太好了，简直就是我的心声嘛，是不是？ 哎，你看仔细了啊，这后面还有一句呢。啊，谨守节操，娴静贞洁，做人要有羞耻之心。你看看，这说的是你吗？不是我也没关系啊，只要相公你不嫌弃就好了嘛。相公，我必须跟你解释一下，那天我不是故意气你的，我跟狐狸真的只是好兄弟，没别的。你不用跟我解释。 你跟他怎么样？不关我的事。只不过，这男女有别吗？我以前就是个行军打仗的糙老爷们儿，这嫁给你以后，我才变成个女人的。你从头到尾都是个女的，只不过外表像个纸老虎罢了。相公说的有道理。你脖子怎么样了？没事儿，没事儿。 这比以前打仗受的伤差远了，相公，你下次下手可以再重一点。你现在能跟以前比吗？你以前是迫不得已才上战场，从现在开始，你要谨记自己是个女人。记得，记得，我现在不自觉的就会想起女戒中的这些话，嗯，警戒我自己。嗯，这还差不多，还算有点长进。那当然了，我对自己的要求越来越高了。<笑>那好。 身为女人，你就应该谨记妇容、妇德、妇功、妇言。嗯，今晚咱们就趁热打铁，你把它熟读50遍，我逐字逐句给你解释，省得你以后再对我以下犯上。相公，我突然忘了，皇上说今天晚上将领要值守坐镇。哦，嗯，看书的事情改日再说，改日再说啊！我走了。